各位投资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节目，我是李冠兴。我想我今天标题叫做没那么伟大。我说真的啊，今天我相信有很多人都有看到江宜哲的一个消息，你知道吗？今天货柜三雄哦，今天货柜三雄加起来的全值哦，占全大盘啊 4.1% 以上，代表了什么你知道吗？投资朋友，它比联发科比鸿海占的全值都还要重。我说真的啊，当然没有错，我也跟大家讲过，我在节目一直跟大家报告，我说货柜的获利一直还在往上走，所以呢千万千万你不做多就算了，你也千万不要做空，甚至如果你要做的人很简单，等拉回买。什么叫等拉回买？我今天举这个例子嘛，对不对？长荣拉回什么时候？今天平盘以下可以买啊，你可以这样玩，对不对？但是你不要笨到啊，哇，看到要跌了，我把扛好戏，看到要跌了，我把扛好戏，不用，因为他们接下来能够公布的获利都非常漂亮。但是你不要因为货柜三雄的获利很好，去找一些比较低价的，一样是在开船的。我告诉你，到时候不要怪我没提醒你，投资朋友，没有错啦，我也跟大家讲过嘛，其实汇阳比较跟着 BPI 跟 BSI 在走。但是这家公司单月获利是 0.6， 对不对？投资朋友，星星散装的，它有两艘还三艘的超大型游轮，是签了长约亏钱在跑的，不信你去查。所以它今年第一季的 EPS， 投资朋友请你看清楚哦，我没有乱讲哦，今年第一季汇阳很厉害， 1.19 元，法说会完之后股票一路急拉，对不对？四月多开始一路嘛，三十几拉到七十几，那现在一百多了。但是这家公司的 EPS 只有多少？ 0.11， 对不对？另外中航，投资朋友，对不对？这华航不错，不好意思，中航第一季 EPS 也有 1.12， 所以这些公司涨得不无道理，你知道吗？但是呢，投资朋友，我怪我乌鸦嘴，我没跟你讲，对，怪乌鸦嘴。我跟大家提醒，如果是我，我不会做这个，对不对？而且我也跟大家讲，因为持有货柜而上涨的公司，你也不要再买了，好不好？承揽业其实也赚不了多少钱啊，真正赚大钱的是货柜。除了有一档股票，我跟大家讲例外，为什么？因为它本来就是大股东，它叫台航，它叫做小阳明，对不对？哦，那我们不讲这些了，反正我也跟大家讲，没那么伟大嘛，好不好？三家货柜加一家，竟然比联发科、比鸿海权重还要重。你说，哎，那鸿海很伟大？我觉得鸿海一点都不伟大。我个人还觉得鸿海蛮烂的，不，就这样讲会被骂。还觉得鸿海真的很不怎么样，对不对？今天等一下我要去录非凡股市现场，我们又要讲造车了，因为造车是最近很有意思的一个题目。我是最早跟大家谈通膨的，大家记不记得去年十月、十一月份，我第一个跟大家讲什么股票？南纺跟永丰宇，对不对？当时的股价很低很低，我们不多讲了，好不好？我们回到今天节目跟你报告，很有意思嘛？你知道今天是中国的党庆啊，今天七月一日啊，刚刚我在下来之前，还有听到我们的习主席在那边讲，中国13亿人民还是几亿人民，绝对不可以给别人欺负，对不对？我们绝对没有欺压别人，我们都只有欺压自己人。新疆嘛，维吾尔人，你衰嘛，对不对？你衰啊，我们欺压的是自己人，你管不到，对不对？你管不到，对不对？台湾我们要用和平统一的方式，讲了一堆，投资朋友，我今天特别拿这新闻来跟你报告，投资朋友，你们这些喜欢中国疫苗的人，对不对？恭喜啦。为什么说恭喜了？新闻写得很清楚啊，他们目前产量最大，他们生产了65亿剂，然后呢，重点是什么？压不住疫情啊，对不对？国药集团把旗下位于北京新疫苗工厂称为送给中国共产党的生日礼物，结果呢，很厉害哦，一年可以啊，他一年可以做50亿剂，然后呢，科兴一年可以做20亿剂。这都不是重点，重点是什么？人家用辉瑞、用莫德纳、用 AZ 疫苗之后，对不对？病例大减。有个地方
它是用中国的，叫匈牙利病，是吧？对不对？用中国的哦，只有匈牙利病例减少，什么智利啊、巴林啊，全部都增加，代表什么样？好像用途不大，对不对？那世卫组织很挺他，说国药哦，国药效力有 78%， 但是为什么会这个情况？我说真的，我不是医生，我无法评论，对不对？但是这些人告诉你答案，好不好？长什么样子继续猜，对不对？有一位哦，据说是振兴医院的董事，他说他第一类人员，对不对？他说他要带头打中国疫苗的人，他偷偷跑去打 AZ， 对不对？那有一位呢？对不对？有一位呢，我说真的是柯林嘛，我的粉丝，我的这个 Facebook 啊，有一位之前就打过招呼的，加入我的朋友，对不对？他们最近中天上班了，他昨天啊，哦，他转贴了一个东西，从推特抓下来的，蔡英文的一个推特，那下面有一个美国人回他，反正回得很不客气就对了，他请大家多转发，然后呢，就有人注意到了这位记者啊，哦，这位算是你说是美女也是还好，也就是一个女记者。她上面忽然 mark 写上中天，她以前是中视的。那有一阵子，她说去念研究所，我们怎样？因为她不熟，就是点过点头之交而已嘛，对不对？中天新闻，你看吧，一进中天新闻，第一件事要干嘛？先宣誓效忠我们英明伟大的习主席啊，或者是怎么样？或什么不知道，对不对？那这一位就是中天新闻的陈彦莹嘛，对不对？他说怎么样 ？AZ 施打后死亡频传，你想打吗？结果呢，他已经在好心肝打完疫苗了。他现在是好心肝，我们都坏心肝啊，我都拍狼，一路喝狼，对不对？然后呢，这一位呢，让他爸爸蒙羞的叫什么？张显耀，对不对？不能这样讲啊，他爸爸取他这个名字，是希望他能够为人类社会贡献嘛？结果呢，不是哎，对不对？我们是疫苗乞丐，对不对？我们是疫苗乞丐，结果也是特权打 AZ， 还偷偷删文，对不对？那这一位呢，一直骂 AZ 不好的连胖，对不对？爸爸也打了 AZ 了，好不好？所以我之前跟大家讲过嘛 ，AZ 可不可以打？如果今天叫我去打 AZ， 我也愿意啊。对不对？当然没有错，他有可能会写成什么，都有可能。对，我的爸爸前天也去打完 AZ 了。我爸爸是领长啊，领长要先打。如果他是一般人，因为我爸七十几岁了嘛，对不对？75岁了，一般人他现在去打莫德纳，其实一样啦。我们爸嘛没得惊死啦，对不对？我们爸身体个袂歹哦。你去看看嘛，对不对？这些人都告诉你 ，AZ 根本都可以打嘛。那我们台湾遇到什么事情？我昨天不是贴了给你看了吗？昨天白宫新闻秘书沙奇就跟大家讲，有人在阻挠我们拿到疫苗嘛？啊，你们不是说都没有？不是说都没有吗？都说是蔡英文在阻挠你啊？真的很奇怪。我说这些人，我说真的，对不对？想来是很生气，好不好？那刚刚跟大家讲过了，我说真的，这些散装的东西自己看一看，日租金$30,000，可是台湾有一些。散装的是签约的，签长约的，你知道吗？比较影响不到啊，你有什么好开心的，对不对？你在开心什么？我实在不太知道啊。很多人哇，好开心哦，对不对？对不对？倒是货柜航运没有错，他们价格还在涨，还在涨啊！天哪，还在涨哎！如果价格不涨了，就会像面板一样。投资朋友，我也跟大家提到，面板跟货柜看法是不同的。面板价格已经涨不动了，并不是在跌哦，是涨不动了。所以为什么我告诉你，我特别提醒你不要再看友达了，什么投信做账，做你个，对不对？哎，投信上个月，这个是月线吧？投信上个月买了13万张的友达，来干嘛？来套牢啊，对不对？投信上个月哦，他上个月是卖超群创，对，上个月是怎么样？哎，不错哦，上个月没有买彩晶。但是买了13万张的友达来套牢，所以你去买0056干嘛？买来套牢吗？我请问你，对不对？你去买0056来干嘛？来套牢哦？我不知道啊，我不知道。黑鹰到底在哪几？什么高股息成分股？对不对？你家的事情，对不对？哦，大陆乱加价什么等等，反正
这都还没平息。但是我也跟投资朋友讲，除非你喜欢冲浪，对我来讲，那你做就好了，对不对？那给你做就好了嘛，对不对？那给你做就好。你说，那往上走，不是每天当冲会赚钱？不是啊，当冲钱给赚走了，被谁赚走了？被永宁哥嘛，元大土城永宁唐老鸭嘛，对不对？凯基松山 mini 哥嘛，都这些人赚走了。那你以为你赚得到钱？那你说为什么大家都一样啊？我甚至年纪还比他年纪还大，为什么赚不到？投资朋友，为什么？你有没有想过这个问题？因为他们有本啊，因有钱啊，穷美雕刘昌嘛，对不对？松山哥他刘昌可以留到20亿耶，你呢？你能不能留2000万？很可能留不到，你都无本当冲，你每个都林炳耀的信徒嘛，结果每次输的都是你啊。昨天王博去统计，你知道吗？他一到跟我讲，张登兄万海，昨天你知道，昨天当冲万海全部加起来输赢多少，你知道吗？赢了2.1亿啊。但是你觉得是你这些无本当冲人赚走吗？不是啊，我告诉你，都是那些有钱人流畅人赚走了嘛。昨天盘中限股当冲的，对不对？赢了2.1亿啊，2.1亿哦，我跟你讲，对不对？但不是你们嘛，不是林鼎耀的学徒嘛，你们可能赚1-2千块，赚1-2万块，浪起探归清班体啊，对不对？所以你玩不赢这些东西，好不好？昨天跟你讲过了，放空被弄死嘛，对不对？今天元大跟宏远急着提两个报告，但是我也跟大家讲，这些公司我们用看的就好了。其实我是最早跟大家讲长荣的人，当初就是宏远的报告，所以宏远这个研究员真的是厉害，对不对？再来，投资朋友，昨天融资增加了102亿，应该是这几年新高。我以前也很少看到融资当天增加100亿，不知道有没有，我是不知道。所以我也建议投资朋友，今天就是停看听一下嘛，对不对？那因为资金都在航运跟钢铁，老实说，真的很不健康，真的很不健康。那我跟大家讲，货柜很好，但现在是比胆识，你要比胆识。我今天宁愿就在一边看。我今天看了一整天，尾盘我终于看到我想买的股票，好像明天有机会进场哦。大家可以知道，我们不是那种叫你锁涨停的人，对不对？我们会希望有机会能够慢慢买的人，好不好？我要去选什么？选被大家遗忘的业绩成长股嘛，对不对？当初的强茂，你说，你说买长荣你也赚翻了，没有错。但是我买强茂，我当初怎么告诉你？我不是买最低点，对不对？我买在安全的点，因为我知道嘛，他打入电动车供应链嘛，就是什么特斯拉嘛，对不对？获利创下2014年第四季的新高，都跟你讲完了，对不对？投资朋友，那时候50块，然后呢，投资朋友，我也跟大家讲嘛，我也感谢刘阳伟啊，为什么感谢他？他跑去入股硕和，结果涨最多的是强茂啊。为什么？我不以置评，好不好？你跑去入股硕和，说要做太，说这个做电池材料，我笑到肚子痛啊，对不对？我笑到肚子痛，结果反而是涨到我们的强茂。强茂也不是做电池材料的啊，强茂做什么？二极体。你曾几何时看过强茂70-80块？好久没看到过了，我跟你讲。真的很久没看到过了，对不对？我真的很久没看到强茂这么厉害了。然后，投资朋友，我讲了那么多次，我不怕你知道我买强茂嘛？我根本不怕你知道。甚至我昨天怎么跟你讲的，投资朋友，请你再看一遍。我说我认为强茂很可能到90到100哦，你自己看清楚哦，对不对？五块零高照，五块零几霸。昨天投信大买特买1000多张，我昨天应该说昨天。收盘有拿到投信资料的时候，我有会员啊，问我，会计师啊，涨投信被清瓦，你完那个刚好出唔掉，我说没有什么出错出错的问题，对不对？只有什么赚钱跟赔钱的问题嘛。投资朋友，赚73%，你开不开心？你说啊，会计师，我如果买那个长荣，我赚了1倍2倍，那不是更开心？没有错，没有错。但是我告诉你，我买稳健的嘛。昨天，对不对？强茂差一点点点涨停板，我没有记错，涨停是866或867还是865，差那么一点点点。
我是不是告诉你了？背着脑壳来造，我们脚底抹油可以来跑了。投资朋友，后面留给别人赚，留给有胆识的人赚。我知道他有机会上100，真的，对不对？因为强茂他的方向是对的，好不好？他方向是对的嘛 ，OK 的嘛，都跟你讲过了嘛，对不对？投资朋友，他方向是对的啊。今天也不会因为是我卖强茂，强茂掉下来，不是，绝对与这无关。我跟你讲，绝对与这个无关。为什么？我没有那么大影响力，我没有这么伟大，好不好？我若那么厉害，卖个股票就掉下来，我不会叫会员去放空吗？对，我没有这么伟大，对，我真的没有这么伟大，好不好？我没有那么伟大，我也跟大家讲了，投资朋友，我特别在昨天跟你点名，昨天细创是创新高，我还是告诉大家，反正我们都出掉了。290出了了，对不对？昨天创新高310几，来来来来看一下，来来来，投资朋友，后面留给别人赚啊，好不好？对不对？心存善念嘛，对不对？心存善念，后面留给别人赚。今天盘中敦泰急拉的时候，哇，好多人好开心哦。也有人问我，哎，这个天域最近投信在买，没有错，天域下半年要出，对不对？元泰电子书的。驱动 IC 嘛，对不对？不是只有怎么样？不是只有让晶弘专美于前啊，不是只有我们厉害啊，对不对？我跟大家讲了嘛，教授议员教授的粉丝来我 YT 叫板啊，对不对？那时候晶弘30块，现在晶弘多了120块，今天最高多少？152元，对不对？我与有荣焉嘛，那我跟大家讲嘛，对不对？其实厉害在哪里？彩色电子书的应用，无纸化。对不对？这部分我们的看法都没有变，但是你搞不清楚状况的是什么？敦泰啊，你真的搞不懂嘛？好不好？真的搞不懂就不要再去搞懂了嘛，投资朋友，你就不要再搞懂了嘛，好不好？你搞不懂的是敦泰，对不对？天域人家有电子书要出，所以他比较撑得住，但是我也不建议你在300多块再买天域了，好不好？为什么我要这么讲？因为事实上有一档 IC 设计股我已经选好了，但是我今天苦于无时间，没有办法进场，对不对？那我跟大家讲过了嘛，这些车电类的，我昨天建议我的会员，对不对？去加码什么？加码经验跟什么？跟3530，对不对？投资朋友，金相光，昨天加码经验跟金相光，今天经验啊开小高回头下来。大概是我们成本价，因为昨天是买平盘以下，在这里嘛。哦，那这个看不到，算了。对，但是怎么样？金相光今天最高多少？最高173.5，对不对？跟前波高点189啊，哦，咫尺之遥，快到了。还有一段时间啊，还有一段时间，对不对？为什么？这些是车电的股票，我讲了嘛 ，K 线都看得出来了，还需要我再跟你报告吗？不然你在看节目是看好玩的嘛。对不对？无此必要，对不对？投资朋友，当初跟你讲金相光，对不对？你看跟你讲出来多少钱？120块左右而已啊，大概120左右而已。现在最高189了，今天收盘160几块，对不对？160几嘛，160几，165，165，对不对 ？OK 的，好不好 ？OK 的哦，来，哦，大成钢，最后一点时间讲大成钢，我们没有走。今天又爆出一个很大量能，是不是50万张啊？哦，是29万张。昨天50万张，45万8000多张。我没有走，我在连线告诉大家，大成钢单月0.41，汇阳单月0.6，汇阳100多块，大成钢60几块，对不对？就看你怎么看嘛，好不好？没有错啦，大成钢，你说大国钢真的逢高调节，我也知道，但是我也跟大家讲过嘛，大国钢在买大成钢，那是一个很痛苦的历史哎。当初它从多少？从43块，对不对？从43块、42块一路护盘到多少？28.5元，买的非常非常的辛苦啊。让它出个5000-6000张又怎么样？它还有6000-7000张哎，好出国啦，清丢美安诺啦，我跟你讲，真的不会怎么样。因为我们也赚了一倍了，投资朋友，我们也赚了一倍了嘛。你也要跟我一样，成本够低才抱得住。你成本高，你怎么可能赚一倍？你买50几块的，我请问你跌到31、32块，你还不停损啊？不守纪律啊，对不对？到时候巴菲特又叫，又被人家骂。
但巴菲特是告诉你，哦，他不是说不守纪律，他叫你不要用杠杆，因为没有杠杆的话，你就没有担心停损的必要。但是你还是必须要了解什么，这家公司是真的还假的嘛？结果告诉你是真的嘛？对不对？五月份0.41，我敢说今年随随便便赚个5块钱应该跑不掉，4到5元呐，哦，不要说5块钱，好不好？那有没有趁得起他的股价？我觉得是有的，我觉得是有的，对不对？那刚讲的大成钢、大股钢过去，我们来不及参与了，给你们自己参与就好。他们很可怜的，从40几块买到20几块，我们没有，我们就从30块最低买到46块，46嘛，46两天跟你讲，46回来买就对啦。上礼拜还有46块可以买嘞，对不对？这个礼拜不是非常非常的开心吗？好不好？开心的不得了。好不好？然后呢，投资朋友，这昨天跟你讲的，我就不多念了，我不念了，好不好？不念了，哦，不念了。昨天就跟你讲过了，对，我说我已经选好了一档 IC 设计股，跟一档台积电的设备股。投资朋友，哦，来给大家稍微看一下 K 线，你有办法就给你看嘛，对不对？这档台积电设备股，我觉得它现在像2年前的宏硕。那时候两千宏硕多少钱你知道吗？150。那是我第一次教会员买宏硕的时候。现在这档股票没有错了，这一次380、390没有买宏硕了，没有错，对不对？但是这一档股票它就像2年前的宏硕，因为现在大家不知道，它也是打入台积电的先进制程里面的，对不对？这是其中一档。另外第二档，投资朋友，它下一个月，下半年单月，其实这个月可能就有机会了，对不对？它营收是一路成长，你自己看嘛，年增率从6%到上个月1.04倍，对不对？它下个月单月 EPS 可能会冲到1块钱。法人圈预估啊，今年赚到10块，明年赚到13到14块。当然，我先跟大家讲，那是预估的，那是预估的，有可能法人很喜欢吹牛啊，你放心好了，对不对？很多人喜欢吹牛啊，投资朋友，不是有人吹给你看，这张股票是一个很好例子啊。我之前看过看一个分析师节目，他说今年赚20块没问题啊，所以他叫会员买240块嘛。投资朋友，今天剩多少？剩140啊。你真的不要以为大盘创新高就雨露均沾，你随便蒙一档股票都会赚钱，不是？你买到汉讯的人，你输了100元，你知道吗？真的有这回事，好不好？真的有这回事，所以我希望各位投资朋友。我锁定完这两档股票，对不对？如假包换，就技能低。我等待，因为带了6000多亿的量能，你这时候进去啊，好像讨不到便宜，对不对？我喜欢趁大家不注意的时候进场，我才讨到便宜嘛。都跟你讲车用了，对不对？我记得5月多跌1000点的时候，我也跟大家讲，那时候趁那个机会去买什么？买台达电啊，投资朋友。台达电是我长线非常非常看好的标的嘛，这没什么好问的嘛，对不对？然后怎么样？当初利用统一投信出包去买170、180的蓝电，180，我需要出吗？我请问你，今天没错啦，因为蓝电跌2.69元，今天投信结账就给他结账嘛。有人开玩笑啊，说这个把星星以为是星星啊，结果人家星星是涨的，你星星是跌的。ABF 这部分我还是跟大家讲，我们抓好龙头股，对不对？看法完全不变，好不好？所以我希望各位投资朋友，光辉的六月过完了，台北股市创新高了，对不对？我们的姐夫啊，姐夫张 ，Jeff Zhang， 对不对 ？Jeff Chen， 哦，他已经告诉你了，他现在看20000点。姐夫张其实看多还蛮厉害的。只是说它的台积电的位置都还没到而已。台积电算了啦，我会跟大家讲，与其买台积电，你不如去买什么？台积电的设备股，而且是买能够自制机台的。我会跟大家讲过，为什么我们后来，投资朋友，为什么后来我觉得买宏硕好了，对不对？因为呢怎么样，自制机台的关系嘛。不过金鼎也不错，因为金鼎本益比真的是低，对不对？那如果你要玩自制机台的话，我们刚刚讲宏硕，对不对？这些投资朋友，迅德好不好？自制机台，这些都是自制机台，好，但是怎么样？对你可能需要一个比较中长线的 view， 成交量比较小。那这档股票也是比较少人知道的，对不对？
它量很稍微大一点哦，比较少人知道的，好不好？另外一档 IC 设计股，我认为如果按照我们的预估，按照法人圈的预估的话，现在本益比真的是相当的低，大概十倍上下，13到14块，对不对？连十倍都不到，好不好？刚好可以利用这几天，我想融资暴增很好，来回洗来洗去很好，我们等待拉回买进的机会。最后祝大家操作顺利。